请问动物园里的大熊猫和山里的有联系吗？说的，当一个种群很小的时候啊，如果不引入外源的基因呢，也说只是群体之间进行繁殖的话，它很容易产生近交。近交啊，就也说对熊猫它是很不好的，可能近交会降低它的遗传多样性呢，增加一些疾病的相关的基因的存活度。所以我们也说，不同熊猫种群它们之间也说增加它们的基因流。比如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熊猫基地和卧龙这个群体它们之间的基因流，也说不仅仅对熊猫基地，也对卧龙对整个大熊猫种群都是有很好的作用，可以降低它们的近交系数，增加遗传多样性，避免也是灭绝风险。说在野外大概有20多个种群，它具有灭绝风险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国家正在进行的，也说大熊猫小种群或者不同种群之间的廊道建设，就是为了增加不同熊猫它们之间的基因流，减少它们的近亲繁殖的机会，减少它们的灭绝风险，增加遗传多样性。